对的，今天有个画面真的太惊人，在这个军演的时候，我们都知道海马斯还要准备来试射，今天他真的做了这件事情，而且是首度在台实弹射击哦，11台车里面总共打出了33枚的火箭弹。那么今天这个试射，我相信啊，那么全台湾所有的军事迷都非常的兴奋啊，为什么呢？因为今天下午呢，在九鹏基地这个海马斯，那么火箭弹11套的这个相关的发射系统。我们本来以为只有1套，然后1套顶多3套，结果没想到我们总共买29套，来了11套，去年底来了11套嘛，它是11套11辆发射车全部到位，大家吓了一跳，为什么呢？因为全部到位就等于现在在台湾的这个等于说11套的海马斯火箭弹，他们即将全部发射火箭弹。跟你讲，这11辆全部都可以马上上战场，都可以用的，都可以打的。这个是一个火力展示，对，我跟你讲，今天国防部长辜立雄特别带着副参谋总长全部在现场坐镇督军啊，就看他这样啪啪啪啪那射出去啊。我告诉你，在此之前早上做了什么事？雷霆2000，雷霆2000也是火箭弹。但是雷霆2000是距离比较近的啊，从15公里一直到40公里、70公里等等，距离比较近的这个雷霆2000呐，分6波，我的天呐，一口气800余枚，直接弄咻咻咻打了800余枚。我们过去看军方的演习，这是台湾有史以来射击最多火箭弹的一天呐。过去我们就这样看嘛，是射啊，到完为止嘛，对不对？顶多射1、2、3次啊，射啊就没了嘛。这次直接6波800余枚弄出去，遥望台北的呀！你知道为什么要这样做吗？因为呢，越来越多的火箭弹，越来越多的武器来了以后，雷霆2000也怕被淘汰啊，所以雷霆2000要展示它的这个火力。雷霆2000的火箭弹射出去了以后，它最主要的目的不是打到你爆炸，而是在你的上空棒的炸开了以后。它的一颗一颗的钢球，对不对？它里面是钢球啊，对，一颗一颗的钢球可以杀人，然后可以贯穿你的装甲，然后直接造成大规模的，通常大概是以1个到2个足球场这么大的面积啊。所以雷霆2000现在部署在我们外岛，现在金门马祖部署一堆的雷霆2000，然后呢，那么飞弹啊，包括东引啊，包括澎湖放到另外后面一点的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原理啊。所以不要小看，今天也不是只有雷霆2000，也不是只有海马斯火箭弹，包括各式各样的刺针飞弹、防空飞弹也都出去啊。对，所以今天真的是用大成本发射了，单台湾的各式各样的火箭弹跟飞弹发射了快1000枚啊，你知道吗？你看海马斯火箭弹射了300公里哦，300公里咻出去以后，误差保证在10公尺之内。10公尺之内就是射这边那边，绝对不会飞到不知道哪里去嘛。那么老共他们的火箭弹呢有多远啊？过去曾经做了一个这个整个相关的比喻啊，要打总统府，结果他的火箭弹掉到自由广场，以前掉到中正纪念堂的那边去了。事实上，当时在选择海马斯火箭弹的时候，有人说300公里，那我们是不是直接到就他们都还没过来，我们就直接飞过去把源头打击，对不对？那我告诉你，如果要这样的话，84枚300公里的不够。至少要840枚啊！那1枚那么贵，840枚不拖垮整个台湾的那个财政？但问题来了，那我们的目标在什么地方？我们这个试射在告诉包括老共在内的这个等于说，这些国家，你要打我，对不对？你要知道哦，现在包括雄2、雄3飞弹跟鱼叉飞弹，对不对？反舰飞弹，海马斯火箭弹也是反舰飞弹。对，然后海马斯火箭弹也可以陆对陆的打。美国把海马斯火箭弹把它完全超到这个等于说啊，那么极尽所有能用的这个连船上的货柜船都装海马斯火箭弹的 M142的发射器，连船只都可以打海马斯火箭弹。所以呢，到时候老共第一阶段过来以后，他一定会增援嘛。对，增援部队的时候，那就是我们可以跨区域的支援，然后呢，可以把他这个增援的部队呢，你要准备增援过来，我就把你给打掉。源头打击可能不够，但是要打你的增援部队，打你的登陆部队，连你们的船只洞拐5、洞拐6一起打。海马斯火箭弹是绰绰有余的。所以这样看起来，海马斯飞弹的部署好。另外还有什么？菲律宾现在也要找我们台湾来军演，然后现在怎么样？中国紧急召见驻华大使，玩火者必自焚，他们真的急了。这个新闻对不对？今天呢，震撼了很多的国家。我告诉各位啦，如果说要讲真的说两国啊这个军舰啦、什么那个部队啦，然后正式的军演，我不太相信。为什么呢？因为呢，你不要忘记一件事，菲律宾跟美国有签共同防御条约啊。
你只要老共只要在南海在哪里真的打了这个菲律宾，美国是要协防的，对，要不然的话，我菲律宾我干嘛那么多基地给你用，空军的、海军的干嘛给你用？如果你跟我签一签，到时候你不来救我，不跟我合作，那我干嘛信你啊？对不对？所以你要知道这一次的肩并肩演习，为什么美国包括它的提风飞弹发射系统就留在这个菲律宾的小岛等等啊，然后呢出动14000多名的这个相关的特战部队呢，原因就在这个地方。所以呢，菲律宾不需要跟台湾进行所谓的军事的军演。但问题是为什么要放出这样的风声？你要知道一件事哦，不是空穴来风。为什么中共外交部的亚洲司司长，他特别召见菲律宾的大使，把他痛骂一顿呢？你知道吗？我问大家，如果是假的，根本没有这回事，没有这个传言，没有这个风声，他为什么召见菲律宾大使，把他臭骂一顿？事实上呢，有一个风声是菲律宾在最近呢，事实上就要跟美国大举的购买 F-16。请问全世界现在使用 F-16机队最多的国家跟生产相关的零件，对不对啊？授权相关生产各式的零件最多的是哪个国家？你知道吗？就是台湾，你知道吗？就是台湾。台湾的机队到时候如果菲律宾用 F-16，台湾跟菲律宾的机队是可以共用的。然后呢，包括零件也可以共存然后呢，事实上呢，那菲律宾为什么要这样放这个风声呢？因为很简单，因为你老共老是在这个南海找他麻烦，老是找这个菲律宾的麻烦嘛。那紧接着来，你忘了吗？大概上个礼拜，一艘中共的军舰还故意突然间近距离的转弯，差点撞到菲律宾的这个军舰嘛。菲律宾对老共是咬牙切齿，是非常的不爽。然后除此之外呢，你要知道哦，这一次是我们显然跟菲律宾在进行一个国际合作。可是这个国际合作内容都没有对外曝光，这国际内容是什么我不知道，但我只知道，包括我们的经济部长那么郭志辉一直在讲说什么菲律宾种绿电拉电缆线到台湾来一直在讲这个东西所以表示我们确实跟菲律宾之间有在进行一个合作的计划，但是菲律宾的总统小马可斯也乐于让很多跟台湾之间的这个相关的话题呢，包括这个所谓我个人认为可行性不高的这个所谓军演。那么他现在已经菲律宾释出善意了，除了总统、副总统、外交部长、国防部长之外，包括行政院长之外，其他的禁令，台湾本来一些政府官员不能这个去菲律宾这个等要参访，现在都大举的放宽了嘛？对，这都是故意针对冲着这个中国来的，要让你中国难看，要让你中国你不是一个中国吗？那你现在对不对你现在在南海对我这样，我菲律宾就给你压力，给你难看。所以按照老共的做法，老共今天不是尝到甜头了吗？美国川普这个关税降到30%了嘛？对，按照老共的个性就是骂一骂了以后呢，到时候再拿个棒棒糖甜头出来给菲律宾。我在想，这是菲律宾那么最主要的目的。宇轩，我们刚刚提到今天我们在台湾军演的时候，海马斯飞弹这样子轰出去，我们看到了相关飞弹直接降射。我们也看到在印巴这个地方。很多空战，我们上礼拜才有谈这是一个超视距，但是呢，他们要不要打？感觉起来不想打，因为我们看到那个画面，每个人都在放烟火，说我们打赢了，打赢了。照现在他们还是在打，只不过不打炮火，改打烟火。OK， 烟火之间也要彼此较劲。为什么？因为现在人每个人都说我赢得了胜利 ，I'm the victory， 对不对？为什么？但是请问一下，到底巴基斯坦跟印度哪一方赢啊？不知道对，就反正你说你赢，我说我赢。等一下，这传说中的精神胜利法对，我说我赢就好了。你看所以他们要怎么样证明自己的呢？比如说这是在巴基斯坦伦敦，对不对？就开始拼命的放烟火，跟你讲说我巴基斯坦放烟火就是我赢艺术啦。所以包括了这个拉合尔这个自由广场的地方也在放烟火，连历史遗迹巴布，反正能放烟火的地方，哇，细 K 绑，这个烟火放的又大又漂亮。现在不打炮火了 ，OK， 全部呢我们讲了，因为当地前线大家也知道，在空战上是谁赢？当然是巴基斯坦赢嘛。对，在地面战上，包括你说炮火的轰击以及无人机的部队，坦白讲，印度也没输。所以这个情况之下，大家各自找台阶下嘛。所以你看甚至还有干嘛？巴基斯坦还办演唱会，办演唱会。对，就是战后胜利和平演唱会。再跟我们讲这种，我们讲五光四射高楼大厦的地方每个都在跟你讲说我们现在获胜啦。所以我讲各位，很多人都以为他们在庆祝停火，不是庆祝停火这个不可取，要庆祝胜利。OK， 那在伦敦这个地方，各地都有。但印度我们讲也要面子怎么可以说只给你这样赢？所以印度也干嘛？印度也开始在放烟火。OK，但是呢，问题是克什米尔他们想说不是
你们放烟火，问题是温家马基劳回，因为大家知道停战之后其实还是有零星的冲突，但他不管你嘛，这问题没解决，他就只跟你讲说没有，我们现在也非常高兴，甚至呢，他这个新多的行动哦，他说巴基斯坦啊，你知道他们放烟火是在干嘛吗？在庆祝自己的毁灭 ，OK， 因为他被我们的摧毁殆尽了，所以他们现在这个庆祝啊都是假的胜利谎言 ，OK， 甚至有飞官就说，哎呦，我们跟你讲啊，所有的飞官都已经返回基地，这个人是谁？空军元帅 ，AKA 说他是印度的飞官的元帅，对他叫巴尔蒂，他说我们所有印度的人呢，印度的好朋友都已经回到我们的国内，非常的安全。结果印度的网友啊，直接忍不住吐槽说，不是啊，大哥。你是司令，我知道；你是元帅，我知道。但你也要看看怎么回去的，因为照有很多种回法。飞机落地这是一种回法，对不对？被人家炸了之后，然后坐计程车回来也是另外一种回法嘛。跳伞跳下来也是一种回法。他说你不要那边讲这有了没的说，哎呀，人家损失了35个到40个，我们只损失5名，对不对？但问题是你的飞机被人家打得落荒流水，你也不能用这种精神胜利法。但事实上，为什么印巴打不下去？它其实有牵涉到非常多关键的节点。首先，第一件事情，印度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关税，对不对？美国现在大家看完了，中国现在也暂缓了嘛，英国谈完了嘛，那下一个大家预计就是印度。印度，我现在要拼制造的时候，就你跟我讲说我每天都在打仗，谁敢投资我？我当然得要赶快 pose 下来嘛。但最狠的其实是一招。这是印度做的，大家还记不记得？印度那时候呢，一度空袭到人家讲说靠近巴基斯坦的核武区，而这会出事哎，这轰下去变成核武战争了。对，那我跟你讲，这个核武区在哪里？这个核武区实际在伊斯兰堡这边，他轰炸的是要，他说我以这个军事基地。空军机场为我的标的，要去打击它，但偏偏你打击的时候，你看方圆100里之内有这个所谓的核弹头的生产工厂，有这种飞弹的生产的设备的生产工厂，有这种呢后处理厂尼洛尔这个地方，光是区域就有高达5个跟核有关的措施，甚至这边还有所谓的卡胡坦浓缩铀的厂。吓死了！你稍微不小心擦伤点我，因为你印度的驾驶，大家又不相信你的技术，对不对？你知道大家恐惧的是什么？是你印度飞行轰炸的技术，吓死了！我知道你要去打机场啊，但你确定吗？对不对？所以大家有人说不行，印度人以身涉险来吓坏这些西方国家，大家说好，别搞笑了，喊停好不好？我们就别玩了，因为巴基斯坦同时它也有出动无人机去对你做对应啊，所以难保你来我往的过程当中不会擦枪走火，各位。你要知道一件事情，巴基斯坦有170个核弹头，所以你看这是其中有一个人关键变化最关键，这个人叫谁？范斯。对，原本范斯跟你讲说，这跟我们没关系啊，对不对啊？我可以叫他们克制啊，但是又不是我们的战争。就24小时看他去打机场之后，印度人要开飞机打机场，你冷静。他说没有，24小时后他就说我马上介入，好，我跟你开个玩笑而已，好，我认真会去介入，对不对？所以你想想看哦。这场战争之内呢，原本打得如火如荼，就没有想到在一个周末马上开始哑火，最后呢变成双边呢庆祝我们讲的各自圣战的一个我们讲的大胜利的一种荒唐的场面。但对于美国来讲，因为各位这其实道理很简单，现在世界国已经够乱了，没有人呢再有办法去承受巴基斯坦也好，印度也好，这在这之间呢又再炸另外一个火药库出来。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